雷桃僵只可让一人行雷遁之术，可我们是两个人，当成一个人不就好了？哎，你别动，我要开始施法了。 好吃吗？我吻在你肩膀，是无事生非的夕阳。晓风起，树欲下，我一见你模样，惊觉荡漾。方寸，司凤这个计，我可以把它烤短。别。 告诉你，就会你眼中失去颜色的风景，陪你看尽繁花如絮，花落荼蘼，揭开你心底所有尘封的回忆，当月升起，一路潮汐，如梦初醒。